for the greatest, one for the green, one for the many, within a thousand times. We'll go on over here, my sister. Woo! Woo! Thanks. Hayley, woo! Yeah, Hayley, woo! Okay, I am really, really honored to be here to sing for you guys. I mean, as you guys know, I'm like I pride myself as an actress, lah, but you know, being able to sing and have like a mini showcase is also like a dream come true for me. So yeah, let me introduce to you my band. Here we have Amos. Hello. Then we have Michael. Hi, Michael. Daniel. Hayley. Okay. So yeah, thank you TGIF Music Station for giving me a chance once again, and thank you guys for being here. It means a lot to me. So yeah, shall we start with our first song? Yeah. Oh, my sister is so high. Oh my god, I can't even. Yeah. Okay, the first song is something that I've done a cover of on YouTube. If you follow me long enough, you should know which song. It's the one and only YouTube cover song I have, lah. So yeah. Okay. Thank you, Baba. Thank you, Baba. Baba, please.
我不知道要讲什么，讲真的，我就是觉得很开心可以在这里，然后虽然我非常非常的紧张，然后我应该有拍一个视频这样子，我感觉我的脸整个在崩。 But it's a very fun experience, and I feel like, yeah, I was talking to Amos about it. Like, I feel like he feel like that I should do more cover too. Would you get like that? Yeah! Wanna? I think I'll just, yeah, try to do more covers. You guys can let me know what kind of song you guys want to hear and comment at my Instagram, Hayley. 你自己plug一下。OK，好，我们现在接下去第二首歌。对，这首歌是唯一有 dialect，希望你们会喜欢，鱼仔。 学校的午后正美丽，最近也换了新的工作，所有的追求是不是只剩我想了？想象着生活风平浪静，打开了窗户，突然想。
来之前，我在那个电梯间看到了世南大哥跟玲玲姐。世南大哥就问我，我会唱 Korean 歌，然后我唱一句好了，因为我们没有准备的。OK， 谢谢你赶下来，然后你们九点就要离开了，谢谢你赶下来看我一下。谢谢，Thank you so much。 因为你说你要帮我就是的，因为我觉得你都做得很好了，就让你自己去发挥就好。我很会，我要讲话，我要唱歌，你要可以帮我。对对，我刚才想要说的就是，我觉得你唱这个《鱼仔》这首歌真的真好听，真的吗？真的。然后昨天，哎，昨天我才问他，哎，你是福建人吗？不是，我是广东人。哎呦，你好，我是广东人，我是胡家怡。 好啊，福建话完全不会说的吗？讲话尾，我只会讲话尾。你刚才这样子，我觉得你的专业学习能力非常的强。谢谢啊，老师夸奖我 ，Oh my God，Thank you。OK。现在在多人的面前一定要夸奖。好，接下来就是，OK， 休息够了吗？可以了，可以了。喝口水。所以你们等一下在休息的话，可以在那边上来，是，对不对？ 因为他刚才也是一直在，就是他也是很嗨，他感觉想要上来唱歌。OK， 所以刚才是鱼的歌，现在是雨的歌。这首歌我也是很喜欢唱，因为在 KTV 的时候，但是 KTV 跟这里真的很不一样，这难度加高了很多。如果我等下，好，现在不要怪我。其实你要 KTV 的感觉可以的，我们的 Sound Engineer 他可以 you know 加你那个 KTV 的多一点 echo， 这样我长相对很多 reverb 可以这些点对。可以。你们懂是什么歌吗？ 心事的一场，表情，而你的忧伤，小聚。
Thank you, 谢谢，那就是他说。 所以你知不知道为什么你在那边表演的时候你？为什么？因为现在很多观众在看着我。因为你是用心去唱的，我觉得你很有诚意的在唱，所以要用很多，你知道吗？要很多。只是我的面部表情很糟，我觉得等一下很多人如果他你们在拍照的时候拍到他那个脸就是很丑，你 please 不要带我，我会安带我自己的，不要带我，就你们自己送就好了。 Thank you. OK, so 接下来这首歌呢？ 真的，我刚刚选的为什么要选这首歌？这是邓紫棋的《四个字》，有人是外，刚刚也是外，是的，光年之外，希望你们会喜欢。<笑>我真是疯了，我。<笑>
我的 method， 他说要叹气我才可以打开我的vocal cords。其实你看一下，就是我们的钢琴手，他弹的怎么样？很不错，对。他很厉害，好不好？他等一下要带来一首歌，因为我现在要休息了，来了。不然你就去台下坐吧。OK，我要去台下坐，我这边拿一下麦克。我会合影，我就合掌。哦，真的吗？可以吗？可以。那我顺便拿一下我的水。OK。OK，我把舞台交给。 OK， 爸爸妈妈被我写了，他们一定会来的。哎呦，OK，So，现在，这到你唱了，对呀、啊，这么短的时间，对他偏偏选歌呢，他说他要选 Alice 歌手的歌，所以现在有这个，我没有说我要选 Alice 歌手，可是就是刚巧我去 KTV 都会唱这些歌，就是你就是那时候就已经一直在选 Alice 歌手的歌了。OK， 这些都是旧歌了，我没有很厉害唱，就是比较新的。 歌啦，这首歌呢就是人质。希望你们会喜欢。我和你啊，存在一种危险关系，彼此相知，成为一部分的自己，以为这完整了爱。
其实你来之前已经蛮会唱的啦，真的。那时候我玩的佳琪。都是。哎呦，对对，当然是都是。你唱好，我不赞誉，咱佳琪唱的厉害。呀，因为就是他有接下去，你看他，哎呦。因为我听不清楚，对。 没事，没事，没事。对对，因为我觉得那时候听到你唱的《中央美的歌曲》，然后就是这首歌曲《恋恋代信》，然后我有，其实有时候我们就是面试，需要用到一些技巧上的东西，是，就像一些混声啊这些东西。如果很多人如果他们唱不好的话，他们就会用很多虚音这样子。对对对，跟张惠妹都是用实音，她太厉害了。对，那么那时候你唱的时候，其实你是蛮实的，你的那个音。会吗？我就是半假音，我半假音很 OK。 对，你是蛮实的半假音。嗯，可以。好，再唱《恋恋代信》。好。 是久的歌，谁这里是90年后的？我也不要讲，不要讲，人家偷了我的年龄。对，我是2000年生，我是属龙的 ，OK？ Yeah，因为这首歌呢是非常非常在我们的那个时候挺红的一首歌，而且它的气氛非常棒。我可以借你们的双手，就是帮我打拍子吗？可以吗？可以。谢谢。 好，我要带就是快跳糖到到，一起唱 ，OK？OK，OK，OK。One, two。
two, three. What?六八拍的，OK，你等一下，六八拍是什么？
就是那个六八拍 就是六个半音 就是 1, 2, 3, 4, 5, 6 1, 2, 3, 4, 5, 6 所以我觉得是可能你要制造机会啦，就是让你的就是是，其实我怎么学和音是因为我听 JSD the like a pair of Australian twins on YouTube and 那时候我就一直听，就听到就是会有一点点的皮毛。那为什么没有跟你妹妹一起？有啊，英文歌，就是我很喜欢唱的一首英文歌，我每次好像去那种 open mic 啊，我都会唱的那首歌，可是很难唱。所以你现在就要用这个把声音唱。
是 We Don't Talk Anymore by Charlie Puth and Selena Gomez. Hope you guys like it. Love you, love you, whatever. Just enjoy. We don't talk anymore. We don't talk anymore. We don't talk anymore. Don't
现在身上我最后一首歌了，大家。这首歌呢，就是因为，我其实对这首歌不是很熟，然后这首歌也算是比较新的歌，是为男生唱的。然后这首歌呢，要献给我生命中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人。 他听了这首歌，他应该懂我在讲他了。希望你们会喜欢。怎么了？
这首歌唱得非常的，我觉得真的是很感人的感觉。我爱你，谢谢，我也是爱你。然后我刚才有好几次打架，因为我有点哽，就是有点想哭，因为这首歌 is a very meaningful song to somebody that's very important to me. Sorry， 掌声，你不要带我，等一下不要大动，自己收就好。 其实这就是一首歌，对不对？然后今天过后，你还会一直会想要，就是继续的把歌唱好吗？就是我会继续来上你的课的。好。然后，对，我会很要勤劳一点，就去upgrade我的声音这样。对，我刚才已经说了，好几次，这个是你的最后一首歌。对，可是没有人很 我已经讲了。刚我跟你有听，我有听他，我跟他讲怎么了是我最后一首歌。哦，OK，我也是明示了这么久。对啊，讲很久了嘞，你给我，哎，好，你给我这样拍死人了，我这样不要脸这样。哎呦，给我们 restart OK，you didn't see anything OK again，就是这怎么了是我最后一首歌了。你的effect拿不出来，干嘛这样联合说这样？谢谢。 想一个人，什么都会值得去做。
我第一次应该有点就是很 excited， 一直做很多动作在我掌心啊。 You didn't see anything. 这样，我不知道怎么接下去怎么办？因为我感觉很热，所以我需要你的冷。 哦，OK，好，所以这是正式做一首歌曲了。现在心情如何呢？现在心情就是想要好好睡一觉，因为这东西我有点 stress， 然后就是当他们就是 email 我的时候说有这个机会可以，你不要太被动，你自己像我不能要讲 end， 我会讲，就是那个 TI 他们 email 我的时候，我就觉得 Oh my god， 有个机会可以有个自己的出题，想说哦，所以。 然后可是又想到 ，Oh my god， 要一个人唱这么多首歌，然后我就是啊，很幸运之前就是有遇到英文，然后有跟他上几堂课这样子，然后才有这个机会有 live band 这样子。Oh my god， 通常都是去你那种 KTV， 那你就是很多 echo， 然后就随便乱唱，但是现在就感觉有点圆了一个自己的小小的梦想这样子，希望将来也有机会可以继续，然后可能可以跟佳琪一起大唱，要不要跟佳琪一起合唱？ 希望，大家今天下来可以就是玩得很开心，然后对，抱歉让你们看到我这个得到晚星的一面，对，然后很阿弟的照片跟 video， please 不要带我，我真的unfollow你啊，没有我没有follow你，就是不要带我就对了，然后。 Once again, thank you so much, and thank you, Amos. Thank you. Can we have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my band, please? Thank you, Amos, Michael, Daniel. Thank you guys so much, and Hayley Golden. Thank you. 감사합니다. Hayley Golden, thank you so much. 감사합니다. Thank you, Hayley. 也感谢大家的出席。我们今晚的DJI周五音乐站也来到了尾声，希望大家有个美好的周末。我们下一场周五音乐站再见，晚安。